完全是在主的这个福音之下，是福音来领导世界，它不是世界来领导福音。我不是吹嘴我倒在这件事上有相当的研究，相当研究。那开头呢，主耶稣他还没有降生，更没有受死是不是？那个呢是罗马帝国他那个政治那个世界局面好像是来配合这个神的福音你知道吧？好了，你知道主耶稣没有生以前仅仅的短时间也不过20-30年，罗马帝国才把北非就是埃及的地方完全征服了。那只在所谓的 BC 基督之前20-30年的时候，你读读那个罗马史就到了，是不是？在基督降生以前20-30年前就罗马帝国才把北非洲一带地方征服，那才把地中海稳定下来，特别是所谓的这个迦南美地世界的话，就巴勒斯坦地才定下局面，哪里才有分封的王，哪里才有巡抚，在哪里治理。那么这件事呢，对主耶稣的降生很有关系。你们大家都知道吧？主耶稣他是怀孕在玛利亚的腹中，玛利亚呢许配给约瑟，玛利亚和约瑟呢都是大卫的后裔，都是大卫的后裔。那么一个呢所罗门的后裔，大卫的儿子所罗门嘛，是约瑟，约瑟就是他的后裔。另一个呢是这个大卫的后裔他这个儿子叫这个马丹，应该是这样。他是玛利亚的祖宗，大卫2个儿子，一个儿子嘛生出一个后裔是约瑟，还有一个儿子嘛生出一个后裔是女的玛利亚，他们2个结配了。但是到他们结配的时候，完全都是穷人。怎么说他们穷人呢？因为住加利利嘛，就拿撒勒，是吧？这个约瑟在做木匠完全穷家庭是吧？就主耶稣生下来的时候，来到第8天行割礼来献祭的时候，就献那个布鸽子，他不能献牛献羊，他没有钱，那献不起就凭他的献祭来说，他是个穷家庭是吧？那么他们呢，都是住在这个拿撒勒，他们怎么会不像今天有飞机了有汽车了，不像从前古时的时候，是吧？走个300-200里路也是很麻烦的，走几天的功夫，怎么会从这个大北边加利利拿撒勒到了伯利恒去了如果他生在拿撒勒怎么样呢？一生拿撒勒就不能够应验圣经里说主耶稣这位基督又生在伯利恒。我就举一例给你看，就在玛利亚的心孕重了快要生了，就是要临盆了这个罗马帝国他的皇帝奥古斯都就下一个命令，因为那个时候他刚刚把全地中海都平复了，下一个命令要户口调查，户口调查。这户口调查呢，要每一个人就国给国规国土，国给国规国乡。那么你是伯利恒的人你就不能够在拿撒勒，在哪去报户口去？你一定要到伯利恒，因为他们2个人都是大卫的后裔嘛，他是伯利恒人，所以他们就不远千里而来就到了伯利恒了。课店满了，一般人就不懂为什么那个课店满了，因为大家都回来了吗？所以课店没有地方，就把他住在课店里正在那个时候呢，主耶稣生了这个短时间正好他怀孕9个月玛利亚、约瑟都不在伯利恒，都在拿撒勒，是吧？等到要生那个时候呢，忽然罗马皇帝盖撒阿古斯都下一个
这个户口调查注册的命令，圣旨下来了。你读读路加第2章就是这样说。我这个举例给你看。所以啊，这个罗马帝国得了天下，这个就叫主耶稣的降生啊，确确实实是降生在他的家乡，祖先的家乡伯利恒，就如同弥迦第5章讲的一样，记得生在伯利恒，是吧？就应验了。那么还有这个死呢？就主耶稣死要钉十字架呀，他不钉十字架，有可能旧约的预表不符合了。旧约的预表怎么回事呢？是逾越节吗？逾越节有个羔羊啊，这个羔羊啊，犹太人啊，他杀这个羔羊的时候啊，这逾越节他是把这个羊啊扩膛啊，北方叫扩膛啊，把这个肚子开了，扩了膛了，是吧？这一扩膛啊，这前面呢2只啊腿脚啊就变得这样子了，对不对？所以啊，就把这个羊啊就钉在2块木头上，一竖一横，这个一竖一横就是十字架，是吧？把前面那条腿啊就钉在横木上，把后面的腿啊站起来就钉在竖木上，就这样钉十字架，羊羔这样钉十字架，这是旧约的预表啊。那么这个世界人的历史啊，从来没有一个民族、没有一个国家呀，处死刑是把人钉十字架，懂吗？那么在旧约里头呢，犹太人呢，他把人处死刑啊，有的是挂在木头上，就挂在杆子上啊，挂在木头上，还不完全是个十字架。直等的罗马帝国成国了，他才有一条律法，懂吗？一条律法什么呢？就是啊，要把这个最重的刑罚的人啊，处他死刑，用十字架钉死。那个是在别国刚刚有用一点点，罗马帝国把它采用来了。实在说这件事啊，也是为着主耶稣的死，刚刚好应验呢。圣经所说的，我就说这2点给你看了。你看这个罗马帝国啊，怎样为神用，来成全呢神的预言，关乎主耶稣的生，也关乎主耶稣的死。主耶稣生的应验圣经，死的也应验圣经，但是环境啊是神用罗马帝国来应验，清楚吧？好了，那主耶稣复活了，升天了，升天做什么？传福音呢？这个我们都知道是吧？等到冬季训练就来了。我刚刚才把这个注解写完，《使徒行传》这个《使徒行传》里头啊，就是在升天的里头啊，来啊，怎样啊？繁殖就为复活的基督。他在宝座上啊，倒下他自己来，就是包罗万有的灵啊，来释放这个复活的基督。这是属灵的说法。那平常说法呢，他升到高天了，就浇灌下圣灵来，叫他的门徒使徒们到处传福音。那么这个传福